昨天来一个黑色的新款O7，今天呢又来一个白色的新款Q7，这个声音跟这个声音是一样的啊。说明呢新款Q7确实有这个问题存在，应该也算是一个通病啊。通病这个声音呢，一般的啊维修站呢基本上是建议更换方向机，但是其实呢方向机并没有什么大问题，我们只需要给它处理一下，解决一下，这个问题就可以消失了。大哥现在试下来怎么样？挺好的，和大哥这边修的挺好，就跟抖音上说的这个问题全部解决了，挺好。现在目前也不响了，完美解决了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